混账！我恨透了这批农包们，事情就是误在这批农包身上。他们现在搞来一个投降书，还有脸拿给我看？文败无能，文败无能，上天入沟啊！1949年4月13日，随着一封从北平发往西口的电报，气得老蒋怒摔茶杯，拍案而起。那电报究竟阐述了什么内容，让老蒋如此大发雷霆呢？这还得从北平和谈第一次正式谈判说起。随着双方就承办战犯问题达成了协议，第一次正式谈判在北平中南海的勤政殿展开。所以本次会议讨论的范围依旧围绕我方提出的8项原则、24款协定为谈判基础。张治中一行人还没来北平之前，就对8项原则做了大体的研究，对于一些苛刻的条件，尽可能的提出了自己的修改意见。就比如先前提到的承办战犯的问题，但他们也很清楚自己的定位，他们是战败求和。对于协定上的主要方向，他们虽心有不甘，但也只能被迫接受。我们国民党的确违背了孙中山先生的遗教，是战败了。对于我们自己的错误，我们愿意承认；对于我们军队的失败，我们也有勇气承认。今天奔着这种诚意，我们愿意就中共所提和平协议草案加以研究，并且提出我们的修正案。见张治中有如此认错态度，周恩来也表示，只要和平协议上的条款都能够实现，南京和谈代表团和南京政府致力于发展人民喜求的和平，一定能得到人民的谅解和人民的赞许。在南京代表团提出修正案后，很快双方就进入了谈判阶段。然而，无论张治中等人如何据理力争，除了一些小条款和承办战犯问题得到修改之外，我方的8项原则始终不变。直到会议结束，双方讨论的结果终于形成了一份和谈草案。可当张治中等人拿到这份草案时，瞬间就不淡定了。全篇充满了详述罪状的语气，南京政府又怎么能同意得了呢？完了，和谈算完了。就连在旁边的刘斐也觉得这8项原则太过苛刻，李白二人能不能接受先不说，远在西口的老蒋肯定是受不了。如果这份草案定稿，老蒋一定会跳出来阻挠。果不其然，在张治中把和谈的草案发往西口时，收到电报的老蒋气得当场就撕毁了草案，破口大骂张治中无能。中共8条24款的详细条文刚刚才到，我们是不是详细的研究一下再说？还研究个什么？无非是要我们政府接城下之盟，无条件投降而已。我可没有那个雅兴再看一遍了。与此同时，身在南京的李宗仁也收到了张治中发来的电报。看到这样的电报，李宗仁知道他的话将而至，彻底完了。他只能无奈的叹气，不停地抱怨张治中等人太软弱、太无能了，轻而易举就这样妥协了。他甚至还打算派于右任几位国民党的元老前往北平，再一次争取利益。但他的妻子郭德洁却认为派于右任等人去也无济于事，还一针见血地指出，问题的关键是在北平和西口。现在外面的说法可多了，都说些什么？南京政府里的3主任唱2台戏，导演是西口的老蒋，这不是讽刺我是傀儡吗？总统府在弹劾，国防部在戡乱，一方面派代表飞往北平，一方面军警痛打学生，谋和是为了备战。听到妻子的话，李宗仁终于意识到了局势的严重性，他预感暴风雨即将到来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决定让自己的妻子打包行李，暂时离开南京，飞回桂林躲避。为了能够促进和谈的顺利，第2天早上，毛主席邀请了黄绍竑与刘斐来到双清别墅做客，主要的目的就是想听听这2人对和谈的看法。毕竟这2人代表着桂系，或者说代表着李白2人的态度。对于草案上的8条24款协定，刘斐率先表示同意这个大致方向，但仍对第1条指明老蒋是战争的罪魁祸首觉得不妥。他认为李宗仁这个代总统是个空壳子，这样的称呼到签字的时候，老蒋受不了，肯定会跳出来阻止，那时候李宗仁可就难办了。而对于刘斐的请求，毛主席很清楚，南京和谈代表团只不过是想尽量争取到那最后的一点体面。看在你们诸位的情面上，就不屑这个罪魁祸首了吧？换个词吧，叫做元凶巨恶，怎么样啊？然而，以为毛主席好说话的刘斐却得寸进尺，再次提出了李白2人划江而治的设想，场面瞬间降至冰点。主席的脸色也从微笑示人转为了严肃的神情。我们一定要过江，这里没有商量的余地，请
转告李百二位先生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嘛。这里有一点要表明，经过3大战役之后，解放军收拢了老蒋的残兵和武器装备，壮大了自身，完全有能力横跨长江解放全中国。之所以停下来和谈，完全是考虑到国家统一，让人民少受煎熬。面对毛主席的呵斥与威慑，刘斐和黄绍竑再也不敢重提划江而治。时间很快过去，到了4月15日晚上，第2次正式谈判开始。在会议上，双方经过反复争论，周恩来宣布了和谈草案的最后修正案，也就是说，这是最后的定稿，并决定签字期限截止到4月20日。看到我方下的最后通牒，张治中当即就提出了反对意见。你以前跟我说过的协定签字后2、3天内渡江的意见，我并没有同意啊。现在怎么还没有签字，你就说一定要渡江呢？如果不签字，那么中共的军队就一定要在20日渡江了。是的。眼看我方态度如此强烈，张治中知道硬碰硬是讨不到一点好处的，便又开始打起了感情牌。他表示，国共两党是兄弟之争，大哥没管好家，让二弟来管也无所谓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嘛。但这样的观点很快就遭到了周恩来的反驳。我们之间的斗争就不是兄弟之争，而是革命与反革命之争。孙中山先生和晚清那时的斗争就不是兄弟之争嘛。如果说是兄弟之争的话，孙中山先生恐怕是不会同意的。这里有一点要提及，当初孙中山先生还执掌国民政府的时候，就曾在国民党一大确立了联俄、联共、扶助工农这3大政策，目的就是为了实现国共合作，共同救中国。当时国共两党可以说是亲如兄弟，但当老蒋篡夺了国民党的革命果实后，立刻就背弃了孙中山先生的遗愿，大量屠杀剿灭共产党人，一副独裁专政的德行，完全脱离了兄弟竞争的范畴。可以说，从老蒋撕毁双十协定开始，双方就是革命与反革命的竞争。眼看软硬兼施都拿我方毫无办法，张治中只好将最后的定稿再次无奈地发往南京以及溪口请示。